这礼拜六就要投票选总统啊！国民党侯友宜今仔日办国际记者会，讲到两岸议题。侯友宜直接表明，讲因若当选，绝对袂统一，会行台湾家己的中间路线。不过前总统马英九讲着爱相信习近平。民进党赖清德表示，九日共识这条路若行到底，台湾就会甲香港同款的处境。那民众党郭文哲认为讲，台湾应该爱先自主，再来讨论两岸和平。选前最后2天，国民党正副总统候选人侯友宜赵少康举办国际记者会，30个国家173个外国媒体记者到场参加，重点伫讲两岸议题。侯友宜讲，若做伊当选，任内袂去卡到统一的问题。在我的任内，不会触及统一问题。无论习近平是什么一个状况，我们自己一定要做好万全的准备。侯友宜讲，家己毋是传统标准的国民党，毋管9日共识也是什么共识，拢爱伫中华民国宪法的规范下骹来讲，伊就是两岸主权互相无承认，地权互相无互认。好，耐心的萧美琴。民进党赖清德先着车队拜票告票，讲到过去8年台湾伫两岸的外交国防经济拢有真赞的成绩，会伫蔡总统的基础继续推动台湾经济发展。不过对于前总统马英九讲两岸关系爱相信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，赖清德表示历史已经换新一页了，已经被习近平多次公开定调为一个中国原则、一国两制的台湾方案。换句话说，9·2共识这一条路走到底，台湾就跟香港一样了。你说要相信谁？要相信自己。更重要的是要让自己值得自己相信的。台湾自主，两岸和平啊！但是没有说一开始要先相信别人了，这个太危险了。民众党郭文哲到新北车队拜票，针对查到国防部发布国家级的警报，不过英文煞突册，引起议论。郭文哲是讲，这是政治文化的问题。政府长期都是逐工拢伫应付新闻，毋是伫解决问题。政府无可能无做毋到代志，不过重点是要有反省改进的能力，检讨问题，并且找到解决的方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